但愿人里花长好，一生营救花前老。二，心中的旧人旧事就此尘埃落定，不再提及，止步于人生的泥潭，转身就是空境。三，借我怦然心动如往昔，借我寒湿的清晨与傍晚，看似水流年，听心静如水，内尘是浮华，不写红尘纷扰，不叹世代苍凉，不惹情丝哀怨，如此甚好。四，沉溺于安逸，铺一株宁静，温起一朵茶香，素心清浅，风里雨里亦可安暖。五，来世只做你庭前的一株桃花，为你开一束繁华四季的妖娆。六，相遇是缘，相识则是更大的缘分，只是缘深缘浅，一别过后终也渐渐归于平淡。七，谁应了谁的劫，谁又变成了谁的执念。八，十年谋划，十年狡诈，却因你一笑无瑕出了偏差。九，纵使这世间再过繁花似锦，也抵不过你的回眸一笑。生，让所有的笙歌都沉默，为我哀怨这悲伤的时分。十一，惊觉相思不露，原来只隐隐入骨，情不知所起，一往而深。人世间有百媚千红，唯独你是我情之所钟。十二，纵然万劫不复，纵然相思入骨，我也待你眉眼如初，岁月如故。十三，情不敢至深，恐大梦一场，话不敢算尽，为天道无常。十四，只愿杯酒可抵清寒，故人仍待我归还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